Back Scratch 里面，你可以按放大镜进入音效库，这边有很多很多的音效。除了这个之外呢，你也可以自己有网络上或者你自己的手边的音效。我们看一下这里有个上传，然后你可以发现这边呢，它有接受2种档案 WAV 和 MP3， 然后这边有几些 MP3 的，我们来试看看，都是 MP3 的。第一个，这是一个怪兽的声音，听看看。那你也可以根据你的需要再把它做编辑。那另外一个，我们看一下，这是一个文字转语音的，听看看。台北市长柯文哲表示，冯朝敬是个老师。好，你当然更多的音乐啊、语音啊、效果啊，把它上传上来哦，然后再做编辑运用。OK。